就是要健康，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周一到周五晚间八点钟的就是娱乐，我是怡佩。我们赶快来介绍今天要 PK 亲子料理的两位来宾。首先欢迎的是马国碧碧哥，碧哥。嗨，怡佩好，大家好，小朋友好，我是马国碧哥哥。好，如果你们觉得太难念，叫我帅哥哥就好了哈。好 ，OK OK， 只要来的都是帅哥哥。接下来要欢迎的是我们的大美女夏如芝。Hello， 大家好，我是芝芝，怡佩好。跟小朋友打好关系啊，小朋友好冷淡，好淡定啊。他们好超淡定的，没关系，就是OK。那待会你就要多吃一点，我们喝甜甜的好不好？有姐姐有没有很美？很美对不对？哥哥有很帅吗？哥哥没有，小朋友不会说谎。哥哥有帅吗？哦，你看，有他点头，不是他的菜啦。因为小朋友是不会说谎，对，所以他们说什么就是什么。对对。所以你可能不是他们的菜。但是其实闲货人才是买货人。闲货人才是买货。对，就是要去买菜，都会说哎呦这毛货，这毛货，然后才问说多少钱。真的哈，好好好。接下来营养的部分就交给我们的好朋友营养师刘依霖。Hello， 大家好。我们现场也有四位小小美食家，待会儿要帮我们担任小帮手。我们来介绍四位，欢迎 Ryan、Jasmine、Roy、最后欢迎的是 Rachel。好的，欢迎你们。我们四位可爱的小朋友呢，除了是我们的评审委员之外，其实也要当两位来宾的小小帮手。太好了！待会我们会因为呢分配两位小帮手给你们，他们的任务呢就是要帮你们拿菜，也可以处理食材。哇！但是哦，先说好，他们有可能会帮忙，也有可能会帮倒忙。是的，没有，我相信他们都很聪明。对，都很聪明，他们都有训练过。好，赶快来介绍我们今天的特选食材，就是黑木耳。请问一下，碧哥喜欢吃黑木耳吗？我超爱吃黑木耳。哦，真的。因为黑木耳有一个叫做"穷人的燕窝"之说。穷人燕窝，对，就是买不起燕窝，然后但是我们可以吃这个黑木耳，代替这个燕窝的这个营养价值。对，了解。然后夏如芝好像蛮喜欢吃，我还蛮喜欢吃，因为其实我妈妈常常在冬天的时候就会煮，不管是白木耳或者是黑木耳，都会拿来做一些甜汤。对，然后其实甜汤热热喝，然后相对其实如果里面有加黑糖的话，对女生的妇科其实也蛮好的。对，然后所以听说又可以养颜美容，所以其实就会觉得，哎，那多喝一点好像对自己身体又好，然后又可以养颜美容，所以就觉得那是不是很棒呢？黑木耳跟白木耳是都能养颜美容吗？营养师，其实黑木耳跟白木耳它都是蔬菜，所以它热量都很低。但是以所谓的一个养颜美容，如果说像我们如果女生她想要瘦一点，那她要排便顺畅的话，其实我们建议选择是黑木耳，因为黑木耳膳食纤维是比较高的。然后另外两个它其实都有多糖体，提升免疫力，都可以养颜美容。但是要特别强调，就是很多人会以为就是我们吃那种所谓黑木耳或是白木耳，以为它是那个胶原蛋白很多，那是吗？对，那是不是吗？都这样听啊，对啊，是白木耳，是不是胶原蛋白很多？没有，没有，其实两个都没有。对，所以我吃那么多都没有补充到胶原蛋白。都没有，其实因为其实黑白木耳它都是蔬菜类，蔬菜类本来蛋白质就非常非常的少。对，那为什么会养颜美容？其实是在于它提升我们的免疫力，让你看起来精神比较好，所以其实气色比较好。这样，如果说你要用白那个白木耳、黑木耳来补胶原蛋白，其实它的量是非常非常需要非常非常多。对对，其实我们今天特选食材是黑木耳，我很少听到小朋友不喜欢吃木耳的啦，因为木耳可能脆脆的，但是如芝是不是有遇过小朋友不喜欢吃的？多半小朋友有时候看到他自己不喜欢的颜色，对，或者是他可能黑黑的，对，然后他们就会说那是什么，然后他就是看他的形状已经不喜欢，然后颜色不喜欢，就会很难跟他们沟通。可是通常像这种时候就是要用游戏的方式，就是骗他们。对，就是可能是你又还没生小孩，没有，可是因为朋友吗？因为我很喜欢小朋友，因为我各种不同的小孩也用不同的方式跟他们相处。那赶快生一个啊！对啊，生小孩要赶快生，对，找不到爸爸，我可以帮你。生小孩很容易，养小孩比较难。对啦，对，这是倒是真的。对，然后就会用游戏的方式，可能跟他玩，就比方说，就是你可以把我当小朋友，然后玩游戏。对啊，喂，这位叔叔，怪叔叔，太暖了。就是可能比方说拿汤匙，就把他不喜欢吃的东西，然后就可能当说，那你嘴巴张开，小飞机来喽，然后飞到哪里？飞进山洞，然后放进他嘴巴里面。啊，坠机了。但是他这个，因为我当爸爸，我知道。这个方式很好，莫名其妙。但是对现在这四位
贵宾，已经不适合了。为什么？有不同的方法。你说对这样子，他们已经过了那个，就是啊，小飞机过山洞什么的。通常小飞机过山洞是几岁前的小朋友可以？就还应该还没上幼稚园。对，三岁。三岁都幼稚园了，所以他们很有想法了。对，那如果是 B 哥呢？你会哄小孩吗？我也是超爱小孩的，所以我很想多生几个。刚刚说赶快啊，对啊，找不到妈妈，找不到啊，早说嘛，你们节目还可以争取。对，我觉得他们就像如此讲，他们已经有想法了。对，那其实他们可以沟通，对，然后就会跟他们讲说，比方说他们看到就不想吃的东西，我会跟小朋友沟通说，你先吃一口看看，如果你真的不喜欢吃的话，吃一口。我们不喜欢我们就不要吃，对，但是你一定要先吃一口，是，对，因为有的小朋友蛮会挑食，对，你看若隐瑛承认说会挑食，你好棒哦，太好了，难怪这样子聪明，最好都不要挑食，对不对？对，学校是每个礼拜一到礼拜都有不同的菜，真的，你全部都吃光光吗？好棒哦。那你不是挑食吗？我有，那也很棒。那你们最喜欢吃什么？我最喜欢吃菜菜，很棒，吃菜菜。好好，我们等一下多吃菜菜。好，我多弄菜菜给你们吃。那你都是这样哄小孩，就骗小孩说吃一口吃一口。对。但是你自己小时候挑食吗？我其实我也不挑食，但是唯独一个东西我真的不敢吃，茄子，就是，但我爸爸也是，就是训练我们不挑食，然后我爸爸就是会生气，然后甚至就是说不管就是要吃，就是要硬逼我们吃，那我就很不甘愿的吃了一口，但是我妈妈算是蛮疼我们的，从此而后就是没有再出现过茄子这料料在我们家，对，但是听说爸爸为了你不吃东西，然后还翻桌子生气，是没有翻桌啦，有人跟我说翻桌哎，翻脸，翻桌子，就是很生气，他觉得说小朋友就是不能挑食，就是任何的这个食物都要那个吃下去，了解，好，今天我们的特选食材是黑木耳，不过呢，提到了健康的部分，我们要先来看一则健康的新闻，很多人听到脂肪肝这三个字可能都会认为说啊，这就是胖子的通病啊，胖子才会有脂肪肝，但是呢，我们接下来这则新闻要打破大家的迷思哦。来，害怕得到脂肪肝，许多人会透过多运动少油腻来维持健康，但就有一位29岁的年轻女性，不仅一周运动5天以上，而且饮食相当清淡，体脂和 BMI 都在正常范围，却有轻微脂肪肝现象。急速的体重下降的时候，这时候我们会影响我们一个体内的一个代谢，那只要是脂质代谢有异常的话，我们它的脂肪反而会堆积在肝脏，导致脂肪肝的因素包含饮酒过量造成肝脏损害，或是体重过重吃太油。但值得注意的是，如果长期激烈运动，营养补充又不均衡，也会影响肝脏代谢脂肪的能力，反而导致脂肪堆积。比如说他运动完挨饿不吃东西，导致一个我们代谢的异常。医师提醒，如果一周内快速减重1.5公斤以上，就可能形成脂肪肝，建议大家运动要规律，但可别过量，同时也要兼顾营养均衡，才能真的达到健康瘦身。记者陈淑怀。好，我们刚刚看到新闻里面，其实无论是胖子或瘦子，要多运动啊。如果没有运动的话，其实脂肪肝对于胖子跟瘦子都会存在，对不对？对，而且像我们肝脏如果脂肪超过5%以上，我们就称为它是脂肪肝的。对，那通常脂肪肝现在啊，其实有个趋势就是瘦子的很多。真的吗？对，尤其是有些比较瘦的女生，你问她说，你有没有吃很油啊，或是你有没有喝酒啊？其实都没有，那反而在夏天的时候，他们可能用了一些，比如说他们吃大量的水果来做体重控制的。我觉得水果很好，很多女生都会吃水果餐，提倡吃水果餐。以前还会有人吃什么苹果餐，一整天只吃苹果什么的，这不好吗？其实如果说你整天都吃很多的水果，其实水果里面的糖分很高，它会转变成三酸甘油脂，会让你的脂肪肝就是变成从可能变成轻度或是中度的。对，但是你只要一水果一减少，其实它就会下来了。对，然后还有就是急速减重的，急速减重的话，如果你一个礼拜超过1.5公斤以上，也容易有脂肪肝产生。对，那甚至于现在哦，还有一款人就是小朋友，
小朋友，小朋友也得脂肪肝，不是啊？小朋友有脂肪肝会不会太 over 啊？对啊，他们现在小朋友其实你看哦，通常都是剩一个或两个，所以有些阿公阿嬷啊，或是有一些爸爸妈妈都会让他们吃一些他们想要吃的东西，比如说洋芋片啊，或是他下课的时候就给他一些炸鸡啊，甚至于三不五时就带他去外面吃一些汉堡啦、意大利面这些素食。对，那发现小朋友的一个就是他的那个饮食里面的油脂都过多，而且可能都是吃很多的一些奶油类的东西，所以他小朋友甚至我们发现有国小。大概四五年级，他那个一检查，他就有轻度的脂肪肝呢，太夸张了，这个风险很高哎，他可能到国中或高中，他可能就有三高了，国高中就有三高，我觉得我们现在社会到底是怎么了？因为他东西吃的太精致，然后太油，因为太随手可得，对啊。那我想问一下，毕哥，你是不是有个人自身问题？不是不是，因为我觉得这肝的东西，反正就是一个无言的器官，就是它不会抗议，对对对。脂肪肝要怎么样才知道说，哎，我自己是不是有得了这个脂肪肝？对啊对啊，脂肪肝它是不痛不痒，没有任何感觉，它也不会疲劳哦。对，你会说，哎，我是不是脂肪肝容易疲劳？其实不会，但是它唯一要检查出来的就是它只能去扫超音波。对，所以你要去挂，比如说例行性的检查。所以有的人一扫，可能都已经中度或是重度了，对，没有任何症状啊，不晓得。而且脂肪肝其实我们会讲它是一个慢性发炎，不是，而且它会走到肝癌三部曲。哦，对，就是脂肪肝完之后，肝发炎、肝硬化、肝癌这样。天哪！对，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一般在观察人。比如说像毕哥，感觉肚子有一圈，还是说其实肚子没有一圈的人也有脂肪肝的疑虑？如果像毕哥肚子有一圈，这种是典型，有可能哦。毕哥，我最近瘦了。比方说，除了饮食之外，是不是特别爱喝酒的人也会比较容易？对，爱喝酒那个叫做所谓的酒精性脂肪肝。嗯，那尤其是喜欢喝一些浓度很高的酒，比如说像威士忌啊、高粱啊这些啊。下回，真的假的？重油脂相对很高。所以其实我们有一句名言，你们可以记起来，就是喝酒就等于喝油。喝酒喝酒就等于喝油。所以如果我不喝酒，我把酒戒掉，我脂肪肝的这个几率就会下降。对，但是有了解。我不喝酒，我把酒戒掉，我脂肪肝的这个。几率就会下降，对，但是有另外就是可能也不能吃太油，还有不要吃太精致的加糖的蛋糕、饼干这些。了解。好的，我们今天的特选食材就是黑木耳，两位艺人今天要用什么料理来 PK 呢？毕哥，哈哈，我端出的是森林苹果粥，好可爱哦。对，而且我们看到的这上面可能是这个虾子啊、小黄瓜，但是我用黑木耳加上其他料理，加上苹果。可以去油解腻，而且呢会让小朋友更喜欢。而且小朋友一看到苹果当成碗，就觉得超可爱的，感觉像在扮家家酒。对，嫌我嫌我嫌我。毕哥果然是有小孩，了解小孩的心。但是呢，如芝虽然没有小朋友，但他很爱小朋友，他会端出什么料理呢？如芝端出来是黑木耳红枣露。这个是我跟营养师喜欢吃的吧？没有，可是因为其实没有分哦，小朋友吃得懂吗？你们没有分数了。它就是甜甜的汤啊。对对啊，因为其实小朋友。我觉得啦，你喜欢喝甜甜的吗？不可以喝太甜的，会蛀牙哦。不会不会，这个是天然的，不会蛀牙的嘛。天然的，对呀、啊。好，相信今天两位都是有备而来，到底是很可爱的苹果粥会获胜，还是如芝的甜甜汤会获胜呢？我们赶快进入的是我们明星亲子料理 PK 赛。首先登场呢就是如芝，如芝今天要帮我们做的是黑木耳红枣露，准备哪些食材呢？食材就在我们的小小帮手 Justin 的身上。好，我们的食材有黑木耳两朵、红枣四颗、龙眼干四颗、枸杞一把以及黑糖一匙。谢谢 Jasmine， 谢谢你，不客气。好，所以我们今天用的食材其实蛮简单，都是我们譬如说在中药行啊，或者是一些食材行都垂手可得。对，那做法怎么做呢？其实真的非常的简单，就是我们只要把黑木耳，然后跟红枣，然后其实有些人可能不是那么喜欢吃太甜的话，就可以不要加红枣，那个桂圆干哦，龙眼干，但是像我是没有加，但是我觉得今天有小朋友在，所以我觉得加一些些进去的话，小朋友可能会比较喜欢。对，而且有时候红枣可能会有一些些酸酸的感觉，对，对不对？红枣如果煮太久的话，然后它其实就会有酸味，所以红枣最好是最后再放进去。了解，给如芝一些建议啦。好，那你今天怎么做呢？那我需要那个小帮手可以帮我去拿东西。你要跟他们讲拿什么？因为如果拿错。
假设拿错，我们会给你正确食材没错，但是如果拿错的话，你就要把他们拿错那个东西要放到你的食材里面，好，就放到料理里面了。好 ，OK， 好， okay. 好，那你要跟他们讲清楚。你们知道什么是黑木耳吗？知道。确定吗？那你知道什么是红枣吗？知道。知道。那你知道？那你知道？你都知道吗？那你知道那个龙眼干？对，龙眼干。龙眼干是什么？你知道吗？有两碗的。有两碗的。有红枣、黑木耳、龙眼干，有三个东西、哦，记得了吗？记得就出发喽！好，出发，我们去拿。好哇，黑木耳是姐姐拿，黑木耳是软软的哦 ，QQ 的啊，好聪明、哦！你要几朵？你要几朵？要跟他们讲哦。我要两个，两个软软的要两，软软的那个要两个。刚刚对对，你拿对了，拿对了，没错没错，那个也要。啊，好聪明哦！再一个，对，再一个就好了。好，谢谢。然后红枣，红枣在哪里？好，对，要小心哦，车子要小心哦。还有绿色的那个，绿色的，小心车车要跌下去了。还有红色，车车要跌下去了，车子要掉下来。没有，还有香菇。Ryan， 听我讲的，你看一佩姐姐是听我讲的，不是听她讲的。对，我们刚刚有讲那个吗？只有三样，我们没有只有三样哦，哪一些没有？赶快拿起来。对，没有的要拿起来。没有拿起来，对。谢谢谢谢 Ryan， 谢谢 Ryan， 好乖。谢谢 Ryan， 好。加香菇，加香菇，营养价值高。有两块轮哦，这样就可以。我们把车子推回来给我，好不好？把车子推回来，谢谢你，谢谢。会不会重重？好棒哦！哎，如芝啊，如芝，是你为什么跟小朋友讲话全部都变叠字啊？没办法，就是下意识的。那个车车会不会重重啊？对呀、啊。好的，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红枣啊，对，就是红枣。那这个是什么？木耳，不是，龙眼干。龙眼干，对，好棒啊！木耳，对，很厉害，对，好想吃啊。对呀、啊，这个好吃哎，好哦。那我们现在其实因为它有点大片，然后我们待会需要把它放进那个果菜机里面搅。但是因为它比较大片，所以我们需要先把它弄小片一些些。对，把它切小片一点点。对，会比较好打，因为其实它在打的时候没有办法那么容易打得太碎，所以你先把它备好料下去打，会比较方便一些些。其实我蛮意外，好吗 ？Ryan 跟 Roy 会知道的，你们好聪明，因为很少会小朋友知道红枣或者是那个龙眼干。还是下次我们炖一个汤，请小朋友去拿什么狗什么，比如说西洋参啊、花旗参啊，去分一下。再来是红枣，那红枣其实因为回来都是干的，所以我们要用稍微有一点点温度的水，然后把它泡软。对，但是因为它里面有籽，所以其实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先用把它就是把籽挑掉。哦，对，不然如果全部下去打的话，就会有很多的碎渣渣。对对对，好，就把红枣的籽给取出来。是，那红枣的话，就是用一点有温度的水先泡，让它泡变大颗、变软了之后。对，哎，不过我想问营养师是说，通常红枣在处理的时候要洗吗？因为很多中药材的话，我们都在犹豫说到底要不要洗它。对，其实因为今天用到了两个中药材，一个红枣是补气嘛，那尽量在，因为很多中药材其实在90%都是从对岸过来的，所以我们建议第一个你先用那个筛子先流水先冲洗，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你可以用那个热水先烫过哦，对，那这样子相对来讲也会比较安全，了解。对，而且今天就是做给小朋友喝的饮品，其实我们都有烫过了。是，可是因为我看到，因为市面上很多人啊，在煮那个中药材的时候，就直接打开来拿一把就直接丢进去，所以其实还是要泡过或烫过比较好一些。对，而且有些其实你仔细看哦，有些像那个枸杞啊，它很容易有些发霉，或甚至于你在选枸杞的时候，其实我这边倒是有两个，我觉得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枸杞的话可以教大家，因为其实枸杞很多妈妈在家里炖汤煮汤的时候，或是煮甜汤也是都会放进去。对，但枸杞真的要小心，第一，你有可能会吃到发霉的枸杞；第二，你有可能吃到有染色的枸杞，枸杞真的还需要染色啊？因为有一些枸杞它的卖相不好，比如说它就是有点白白灰灰，或是它有点发霉。那有些可能它会
稍微染色，让它看起来很漂亮。嗯，所以其实你在买枸杞的时候，你稍微看一下这个地头的部分。地头的部分。对对，如果你看哦，如果有染色的，那就是会像我这右手边这个手这个全部都染掉，有没有？就会变成全部都是红色的。全部都是红的。对，那如果你是没有染色的话，其实它应该会露出一点点白白的这个颜色。了解，因为你染色就全部都染掉了嘛。对，所以妈妈要挑的是这一种。就是是全有前面有白色的地头，那这个是没有染色。对，因为有时候如果说用染色的话，小朋友吃到太多的色素，会诱发小朋友，比如说他可能学习能力不好，然后容易躁动，然后甚至有一些容易过敏、气喘、皮肤痒，所以小朋友不能吃太多的色素。是，那枸杞到底要不要洗？枸杞要洗，枸杞要洗。对，一定要洗。我那边枸杞都一把直接丢进去。你可以用那个筛子洗过之后，用稍微还是要热水要稍微烫过，因为你会发现枸杞啊，它而且它要冰要冷藏，要不然它容易有发霉，而且它皱褶很多，有没有？对啊，它里面很容易藏一些污蜡垢，所以其实都要洗。哦，所以枸杞的话，我是担心说洗完之后，因为你每次洗枸杞都会水变红红的，会不会营养成分不见？不会不会，因为枸杞其实它最主要营养成分，我们在讲就是所谓的一个玉米黄素，还有贝塔胡萝卜素，对小朋友来讲护眼很好，但是它是脂溶性的，所以基本上它不太容易溶于水里面。哦，了解。就是说，哎，要烹煮，然后用一点油，它吸收率才会提高。是，所以其实反而你洗会比较安全。对，所以哎，学到一课。爸爸妈妈，枸杞一定要洗哦，不要贪图方便直接丢进去，可能很多吃到一些发霉的啦，或是里面有一些那种，就吃起来有时候吃完就沙沙的感觉，里面都没有洗干净。好的，好，刚刚如芝在处理的就是先把那个红枣泡过的红枣。先把它里面的籽挑出来，对，然后因为其实像它像这个有大有小，然后又带皮，然后所以我会挑完之后，我还会再把它稍微再切更碎一点。了解，对，因为它这样是可以变得比较打得比较容易。对，好，接下来呢？我想打过去。好啊，就把它放到食物调理师。对，好，等一下就好了，等一下就好了。对的，快，你是不是甜甜的味道？对，这个把它放到食物调理机里面。对，然后枸杞的部分你什么时候要加？我枸杞我最后再加。最后再加。对，然后这个啊，其实我个人是蛮喜欢吃，就是可以吃得到、咬得到果粒的，所以说看你要不要在最后放。也不是最后，就待会这个打好之后下去的时候再放，但是怕有些人可能会觉得不喜欢吃那么大颗。小朋友其实他适合就是整个打碎，因为他可以一口气就把它喝掉。对，这道其实很好，尤其是有一些胖小孩，不是常常会喝很多饮料啦，常常要外面买一些什么饮品。那事实上，妈妈自己做甜点，然后又用大量的蔬菜，然后其实如芝今天准备的糖是非常好的黑糖，黑糖。对，因为小朋友真的要吃一点甜的。那最不好的糖其实是。尤其是有一些胖小孩，不是常常会喝很多饮料啦，对，常常要外面买一些什么饮品。那事实上，妈妈自己做甜点，然后又用大量的蔬菜，然后其实如芝今天准备的糖是非常好的黑糖，黑糖。对，如果小朋友真的要吃一点甜的，建议妈妈可以用黑糖。那最不好的糖其实是冰糖。因为冰糖它的精致程度比白砂糖来得更精致，所以如果真的有时候妈妈煮菜喜欢加一些冰糖，常常加冰糖，其实你会发现小朋友确实容易有一些常常躁动，然后喜欢吃甜食这种欲望。可是我一直觉得冰糖感觉是不是热量感觉是没有冰糖热量跟一般砂糖都一模一样的热量，而且它更精致，会让血糖上升的更快，下降的更快。可是很多小朋友容易躁动，很多爸爸妈妈在煮甜汤的时候都会加冰糖，尤其是冰糖都觉得一定要加在甜汤里啊。糖燕窝，对啊，冰糖啊，不是啦，燕窝那是你吃的啦，不是啊，但是不是我们看到有些燕窝就写冰糖燕窝，对，是，那是因为味道比较脆，但事实上如果要小朋友吃，讲究营养健康，应该可以加的是那个如芝先准备的黑糖 ，OK， 好，如芝刚刚把所有的食材放进去，只差枸杞还没有放，然后刚已经有放了龙眼干，然后放了一些些的水，然后接下来就要把它处理一下，对不对？对，我们要打一下，对。然后你是不是很担心？还好。水不够多吗？没有吧，可以，我可以吗？我看一下它就是够不够哦，其实还蛮可以的。OK， 对，好，哇，好香哦！
超香的耶，甜甜的香味。好是的，好，我们先放这边稍等一下，因为我们准备的是黑糖嘛，好，所以这个时候，因为我们先把水放下去，但是我个人是比较喜欢浓稠一点，所以水我不会放太多，因为你水一多就会吸掉一点点水而已。对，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黑糖，好，然后我们把它放下去，让它化一化。那黑糖的话可以加，还有一种糖叫红糖，就是我们女生常常生理期来的时候用红糖。黑糖跟红糖都 OK 吗？其实黑糖红糖都是属于比较没有那么精致的糖。对，但是先强调哦，热量都一样，跟一般所有糖都一样，包括什么砂糖、冰糖、咖啡糖、红糖、黑糖，甚至于蜂蜜，其实它们都是一样的热量都差不了多少，没有比较少。但是因为黑糖、红糖相对它的矿物质的含量比较高一点，有些微量的矿物质，所以如果真的要喝的话，其实这两个糖会是比较好的。好，现在如芝就把黑糖放下去，然后用热水把黑糖给煮散，然后它其实水只有用一咪咪而已啦。对，因为看你准备的量是多少，不然的话其实太稀就不会有那种勾勾的感觉。对，好，你们想不想吃？有闻到甜甜，想喝吗？有闻到甜甜的味道，想喝对不对？好哦，等一下哦，好哦，把这边放过来。是的。哦，所以你要把刚刚打好东西再丢到锅子里面去，对，滚一下是不是？是，我们要把它滚一滚。好，其实它这个浓稠度还蛮够的。对啊，它已经打得很密了。而且龙眼跟那个红枣啊，它是水果，所以其实小朋友这一道啊，等于是说它蔬菜跟水果它都有吃到。是，蔬果这样。这个就是黑色的果冻啊，海里面的果冻。对。那如果说以营养成分来说的话，红枣是属于补气的，是不是？对，红枣其实补气，然后再如果是女生来讲的话，其实它在植物里面算是铁含量略高的，所以其实如果说像女生生理起来的时候，有些人可能会吃一些红枣啦，吃一些黑糖啦。那龙眼干确实它是因为它做成干，对，那它里面的一些钾含量蛮高的，对，所以对女生来讲，其实它可以有利水，然后让它可以排水肿，所以其实有时候吃一点龙眼干，然后增加一点甜味，它等于是用水果的甜味来取代这个太多的糖的，了解。那小朋友也可以不用吃太多的糖哦。原来龙眼干还可以排水肿，下次我要煮龙眼水来喝。好，来，现在如芝弄的好像差不多了。它会，但是它有点因为它已经有点那个粘在一起，所以我们要稍微把它拌，对，把它弄开，对不对？对，其实差不多，但看你喜欢的浓稠度。对，然后加一点点这个下去。好，我们枸杞已经有洗过，有泡过了，对。好，直接把枸杞加进去。哇，这是枸杞。好，吃了之后眼睛会很好哦。是一种东西，是一种吃了对眼睛很好的东西哦。好的，所以就完成。这是成品嘛？好的，如芝的料理完成了，就是他今天的黑木耳红枣露。接下来呢，就要换 B 哥登场啦。B 哥今天要端出的是苹果的中一个中的料理，来看一下 B 哥的料理。好，轮到 B 哥今天要做的是森林苹果中。耶 ，OK， 你今天准备好了吗？因为我觉得如芝那一道哈，小朋友刚打完，打完之后小朋友觉得哇，好像甜甜的，蛮好喝的。它的其实是真的是不错啦，但是那个是属于这个饭后的点心，是甜点，对，那为了要吸引小朋友能够有一个这个正常的饮食，我这个森林苹果中厉害了，是集结了很多也是这个蔬果，好，然后在一起，我们来看一下 B 哥今天有用哪些食材。好，我们今天用的食材有苹果、香菇、黑木耳、酱油，然后调味料的部分有白胡椒、乌醋、香油，另外还有用到芹菜。其实呢，我觉得还是多一点这个胡萝卜，因为呢能够色香味俱全。有多一个颜色出来，是，对，那我既然有胡萝卜了，那我要希望我的小帮手呢能够帮我去拿几样食材。好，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要黑木耳，一个，两个，好，然后还要拿芹菜，几个，西洋芹，拿一个就好了，一个，然后绿色菜菜吗？对，然后还有不能先问，你自己决定，然后还要苹果。两个，然后香菇，一个。你们知道什么是香菇吗？知道哈，两个。好，
好不好？好了，预备开始。哇，太好了，有他们。天哪，我都记不得哎。对，因为他们很有四样食材，然后有两个的，有一个的，不知道他们拿的对不对。好厉害！哎呦，还有还有，拿了香菇了。这两个聪明哦。哦，哎，他知道那个绿色菜菜哎。对。哎呦，哇，哎呦厉害！而且他还扒了一把给你，对。但他是一根，他就记得一个。还有什么没拿？苹果，他们竟然都记得哎。果然小孩不需要吃银杏啊，对，他们才需要吞银杏啊。而且完全没记错哦，完全没记错哎。我跟你讲，毕哥，你现在如果你再跟我讲一次，我去拿，我会拿错，因为那个他讲太多。主要是数量他们还记得。对对，太棒了，耶！很厉害哎，我应该会拿错，因为太多了。好，耶！我们 check 一下到底是不是正确。有西洋菜，芹菜一根，芹菜西洋芹，啊，苹果两颗。然后木耳两朵，一朵大的，一朵小的。然后香菇两朵，也是一大一小。好，你们答对了，好棒啊！哎，很厉害哎。是。好，把车车拿回去还。哇。对，你知道卖场的车都不能推回家，好吗？物归原处，好不好？好，来来来，回来回来。回来啦！我接下来要你们做这个森林苹果钟，苹果钟啦。那我们先来把这个要等一下要炒的这个食材先把它准备一下。好，这是我们最重要呢，就是这个木耳，很棒。好。我们木耳呢，一样要把它切，我们把它切丝，切成丝哈，切丝吧，切丝，切丝，切丝，我想说切成丝丝的，切丝，切丝，切丝，好，把木耳切丝，对，其实我刚看毕哥这道料理，感觉好像是用一种西式的做法，然后把它放在甜甜的苹果里的那种感觉，对，因为其实我们需要用锅子炒一下，那锅子炒的话，其实难免会有一点点油，那如果再用这个苹果呢？来做这个摆饰也好，或者是当它的配菜也好，其实都可以帮助那个小朋友的食欲啊，然后它的这个吃起来口感也能够解油腻，了解，相当的不错。因为其实毕哥现在在处理木耳的方式跟芝芝差很多，因为芝芝是把木耳整个捣烂了，对对，然后毕哥是让小朋友可以吃到木耳的脆度，因为小朋友对于脆脆的东西应该接受度蛮高的，对，而且他其实。然后他用的就是三种蔬菜，所以其实这一道我觉得，如果小朋友不喜欢吃蔬菜水果的，它让这个料理呈现像是酸酸甜甜的口感。对，然后他用的就是三种蔬菜，所以其实这一道我觉得，如果小朋友不喜欢吃蔬菜水果的，哎，这个把它入菜，小朋友搞不好会接受。了解，因为他竟然会把蔬菜，然后放在苹果里面，我以前真的没看过，算是一种创意料理，但就不晓得小孩买不买单啊？对好，等一下还要再切一次丝。对，就是明姐姐，你的手应该要放哪边？哦，要放后面哦。要放后面哦，刀很危险哦。因为帅哥哥在用刀子，你们要小心哦。是阿伯吧？帅阿伯。帅阿伯啊！现在会说我帅了哈。好，那你最喜欢阿伯。然后把香菇也切丝，把香菇切丝。然后呢，这个切丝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尽量把它切成就是三种食材其实同等份，同样大小，同样大小。这样子料理的时候，它平均受热，而且它会这个味道会比较均匀。对，小朋友吃起来比较好入口，比较刚好。对，我怎么觉得你今天准备那三个食材，包括了木耳，然后香菇，还有芹菜，炒起来超像我们便当里面会出现的一种菜色。对，对，有点像是炒三丝那种的，或炒豆干。便当那一小格一小格，通常有一格都会是这个料理哦。啊，只是这位阿伯硬要把它加在苹果里面，感觉很丰富而已哦。因为苹果小朋友最爱了。你干脆不如把我们今天中午的便当拿出来，然后直接夹出来放在苹果里就好了。这是创意料理，创意好，创意料理 ，OK， 好。那这个芹菜也是一样哈，把它切成。好，芹菜是先切一段一段的。对。好。等一下好，把它切丝。一样把它切丝。对。好，这个切丝的动作我就不再继续了哈。好。接下来重点来了，重点是什么？这个森林苹果中需要的就一定要有苹果，对不对？对。那苹果我们要来怎么处理呢？削皮，知道。对，苹果先把它洗干净。对。哎，洗干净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把它横摆横的，去掉三分之一的头。好。三分之一。对，三分之一，三分之一在哪里？
这样子这边对，好好手走开哦，手走开哦，这样子三分之一，不要切太大哦，对，不要切太大哦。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放旁边，那个还不能吃，还不能吃，等一下我弄起来很漂亮的时候再给你吃。所以你的皮面要削掉哦。皮没有要削掉，真的，我们要把这个保留就对了。对，把这个苹果呢，中心把它挖掉。挖掉哦。然后呢，等一下我们再把那个拌炒的食材再把它放进去。好。那挖掉中间部分可以给我吃吗？可以。我要吃。你要吃好。我们一起分一分好了，我喜欢吃苹果。好。那想在毕哥处理苹果的同时，那个以理先跟我们分析一下，今天毕哥用的食材有哪一些营养成分？好，其实呢，第一个刚提一佩提到那个苹果嘛，那苹果的话呢，小朋友来讲，它其实里面第一个它是果胶含量非常高，所以小朋友吃完之后，其实它会有饱足感。然后如果再喝一点点水的话，其实它可以帮助排便。然后刚刚苹果的那个皮呀，其实怎么洗，它有一个诀窍，因为有时候妈妈菜市场买回来，它可能有一点辣。我们可以用一种菜瓜布，它是反面，它是那种黄色，然后比较软的那种洗刷碗的，然后你可以在流水下把那个蜡洗掉。哦，所以小朋友可以连皮，然后一起吃下去，它的膳食纤维是很高的。哎，我在坊间有听到一种说法，有一些妈妈会拿现在很红的那个什么小苏打粉，去弄。到底建不建议啊？其实我有听到两派说法，有一个是说 OK， 有一个是说不 OK。对，其实不太建议，因为我们发现啊，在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政府他们现在的一个就是规范是说，你其实用流水冲洗大概10到15分钟，那这个流水不用太大，因为妈妈会觉得好像浪费水，对，只要细水冲洗其实就可以了。但是因为有些我们台湾的苹果，像我们台湾有很好的蜜苹果，对，它其实没有辣，它其实没有辣。武林农场的蜜苹果超好吃的，对，所以其实稍微洗干净就可以吃了。OK， 好。现在毕哥已经要很努力的要把中间的那你为什么没有分我呢？有，因为他刚才跟我讲说他马上就要吃，所以我就先给他。那为什么没有分我？有这个，刚刚有预告有，你看看，其实挖出来很简单。可是他要吃好了，给 Rachel 吃。其实用那个苹果盅呢，其实很简单啦，就是把它切断，然后用这个小汤匙。中间画一个圆，是把它挖掉，对，让它有一个空间，有一个这个装食材的地方就好了。好，这样子把它倒上去，对，等一下就对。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开始来进入这个炒的过程当中哈。炒的过程当中，你帮我们讲要怎么处理。对，这个炒呢，其实非常的简单，我们用这个平底锅不粘锅。对，我们一定要冷锅冷油，先放一点油下去之后呢，我们开火。开火之后呢，我们先来爆炒香菇，是香菇先下去爆炒，然后炒到有香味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先加一点点酱油，然后再加一点点白胡椒粉，是让它呢这个酱油呢能够吸到这个香菇的这个食材里面去，对，然后胡椒粉呢也能够增加这个香气，这个香菇爆炒完之后呢，我们就加入刚刚切好的木耳丝，还有这个西洋芹菜的。这个芹菜丝下去再一起拌炒，炒完之后呢，我们觉得太干了，对不对？没关系，再加一点点水，让它吃起来呢不会那么的这个么的干，这么的柴，吃起来有点 juicy 的感觉。对，小朋友会觉得说哇，好可口哦。对，好，那这个再拌炒完之后差不多了，我们就准备起锅。起锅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加一点点香油。好，那我们起锅了，很简单，就将这个刚刚炒好的食材呢。在这边，对，刚刚这个炒好了，好，这个给我。对，接下来就要看毕哥的功力啦，因为我觉得你今天选的这个苹果，应该算是跟蜜苹果差不多大小。差不多大小，你如果用富士苹果，应该就很好塞。对，你用蜜苹果，可能就会。这个、会溢出来，对，这个就要看个人的这个家境啦、啊。对，不是，明明就是看个人功力什么个人家境。哦，没有，就是如果环境好，你就买大颗一点，买平富士苹果。对，像我们这种，这个蜜苹果的大小，对，就把这个我们刚刚炒好的，对，把它装进去。哎，我觉得其实毕哥这道料理虽然是。非常用心，但我觉得它是会有一定小小的风险，有可能小朋友会把中间的东西倒出来之后，把旁边苹果啃掉，然后中间的东西都不吃哦。哦，这有可能。对，有可能。对，这样子看了会不会想吃？会不会想一口就把它吃下去？会。现在就要吃哦。不行不行，现在不能吃。等一下等一下，你们觉得好吃就投给帅哥哥票哈。好喽。这样子呢，有没有？我们摆盘呢，其实就很漂亮啦，放在旁边，放在旁边可以这样子。好。接下来毕哥的料理呢，
我们刚刚已经处理完，就完成了这个森林苹果粥。接下来就到我们非常重要的 PK 评选时间，到底小朋友会选哪一道呢？耶！好的，到了我们最后的美食时间了，究竟今天是 B 哥的森林苹果粥会获胜，还是芝芝的这个黑木耳红枣露会获胜呢？小朋友马上就要试吃了，好，好，准备好了吗？你们想要先吃哪一个呢？先吃好吃的，好，不然我们先吃正餐好了。正餐就是这个森林苹果粥，然后吃完我们再吃。试吃时间。准备好了吗？那我们要，你们想要先吃哪一个呢？先吃好吃的，好，不然我们先吃正餐好了。正餐就是这个森林苹果粥，然后吃完我们再喝这个，好不好？预备备，开始，试吃时间。你真的不挑食哎，好棒 ，Justin。嗯，好。没有，而且是我们一起做的，一定特别好吃。嗯，哇。你看，其实香菇，我觉得 Jasmine 好像被饿很久了。对 ，Jasmine 的妈妈有在喂她吃东西吗？她每次就是一开始两秒全部扫完，超夸张。哎，你的苹果，你的苹果要吃啊，对不对？苹果很健康哦。好 ，Jasmine 是我们的评审长啦，所以她每次都是最后一个投票，她扮演关键性的一票，因为她年纪比较大一点点。对，而且你看吃完她马上吃苹果，对，马上把口中的那个油腻的感觉完全呢，就用苹果的这个。味道把它掩盖过去。Ryan， 你喜欢吗？喜欢哦。Ryan 也是吃得很开心。好。不过 Rachel 的动作稍微比较慢一点点。他秀气，很秀气。慢慢吃没关系。Rachel， 你觉得好不好吃呢？慢慢吃。Rachel， 好吃。你喜欢哪一个？里面的哪菜里面哪一个你最喜欢？木耳。哇！哇！好聪明，讲到重点了。结果没想到小真的哦，你看小朋友就是同侪效应。你说你喜欢木耳，其他三个也都说我喜欢木耳。对对对，而且你们现在赶快吃木耳，因为等一下喝那个汤不一定喝得到木耳的味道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喝一下芝芝做的甜甜汤，好不好？换这个咯，甜甜的汤。我还想呢，你还想要吃哦？再来一盘的，老板再来一盘。那你要说老板再来一盘啊，我是老板，快，你要跟我说啊。老板在一盘子，是，要加白饭吗？你给我啊，给我啊，要不要加白饭？是，谢谢，好，我待会再帮你去加。再一碗的，哇，再一盘，再一碗，还有谁要加的？我们一起加好了，喝甜甜的汤，还要再一盘，再一盘的。好，谢谢，好，应该来去开个餐厅什么的。好，我们来去开餐厅好了，对不对？好，我们先收到旁边去。好的，相信呢各位小小美食家现在心里都有答案了。我们接下来就要投票时间了。我要吃。什么？怎么了？你还要吃？还要吃对？我跟你讲，收好，收工之后我给你一整碗好了，好不好？我也要一整碗。好，大家都一整碗。OK， 好捧场。小朋友要投票之前，我们请营养师先来预测一下，因为你刚刚两道料理都吃了。其实我刚刚有吃 B 哥的那个苹果粥啊，那它炒得非常的入味，但又不会太咸，所以小朋友如果喜欢吃脆脆的口感，应该会选它。但是呢，芦芝呢，它那一道是就是对小朋友来讲，口感是真的有甜味的一个类似果冻的口感，我觉得也非常好吃。我先预测一下，可能 B 哥会赢。不知道结果会是如何，我们马上来投票。首先，我们请到 Rachel 先帮我们投票，好不好？ Rachel， 好。这边的是刚刚甜甜的汤，左边呢是刚刚苹果，还有你喜欢的黑木耳。那请帮我投票喽。好， Rachel 出动。Rachel 会投给谁呢？果然他投给了苹果。谢谢，谢谢。但是每一个人可以投自己喜欢的哦，不一定要跟别人一样哦，好不好？换若依喽，好，若依会投给谁呢？投了一票，谢谢。接下来呢，换 Ryan， 你等一下，你听一佩姐讲，你可以投自己喜欢的，好不好？那我帮你猜一下，对，投自己喜欢的哦，自己喜欢哪一个就投哪一个，不一定要跟兄弟一样哦，好不好？好 ，Go。哦，这个真的饿了，真的饿了。我们的评审长，我们的评审长刚刚，评审长 Jasmine， 但听一佩姐说，你要投自己喜欢的哦，好吧？好，但是我们评审长刚刚其实
一开始就把那个黑木耳露喝完，对，他是最先喝完，马上说还要再一碗，对，但是他究竟会投给谁呢？你想好了吗？想好了，请出动。好。哇！得到四票哎！没想到，没想到我们的 B 哥大获全胜了。谦卑，谦卑。但是我真的要说了，我刚刚有偷偷喝了芝芝刚刚做的那个黑木耳红枣露，我觉得我跟营养师很想要打包一碗带回家。没错，我们等一下可以来喝这个甜点，热量又低。好的，所以我们今天的特选食材就是黑木耳。如果所以爸爸妈妈在家里的话，你可以把黑木耳做成一道主食，变成咸食；你也可以把黑木耳打成黑木耳露，变成甜。